山区嘛，当天我就问了啊，只有我一独行者，怎么会有人来？然后大喊啊，喊来喊去没有人。然后这个时候我得说，就是当有一度陷入绝望的时候，我本身并不算是宗教信仰很浓厚的人，但我得说，我之前听过一个朋友，就跟我讲过，就是宗教的起源就是人类的绝望的绝望的尽头就是宗教的开始。然后那时候开始想说，好像这个还没有我可能解决不了这个问题，可能要靠神来解决。我说，我就 always 说，这个可不可能是？我就 always 说，这个时候不管是和尚跳出来，牧师跳出来，阿訇跳出来。他说谁出来救我就跟他信仰，我就如果你们出来我就相信有神的存在，因为已经有点绝望了，怎么办？然后当时就开始有点像是如同蜜蜂那样找，我就开始找，那个因为上面的，但是发生时间是在下午2点左右，所以树林打下来其实都很多，是一个相当树叶茂密的一个森林里面，所以打下来光影都会形成不同形状，我就开始找，是不是那是一个箭头，会不会是引导的方向跑过去？然后说啊，真的有神存在，后来打开根本没有这个东西，然后就是到处找，很多尝试就是你开始坐在地上就开始胡思乱想，怎么办呢？是这个吗？好，就走过去，又不是这个吗？又不是，就回来，然后后来就是我打嘛说根本没有这个东西啊，然后后来我最后就是我再喝一点水，我就说等等再想一次，我说如果还有一次机会，你会怎么找？我就坐在原地，结果我发现我只要开始走，我就会开始惊恐，我坐在原地反而可以思考，然后我就开始想说，我要找一下周遭，因为 second loss 我有点紧张了，然后我就找我在坐在原地搜索的时候，我就发现好像那边有一个很高的树木，我好像有一点印象，有一根树干是倒的，好像有点印象，可是我开始就觉得，我很担心我往那边走，我会第3遍迷失。然后我开始折树枝，我就把这一区所有树枝都折断。我说，如果那边发现没有，我至少认得这个点，因为都被我折断了。好，我把那边折断之后就走过去。然后我还记得我还有点开心，因为我发现我走过去，发现我好像回到我第一个迷失的点。然后当时心情是蛮开心的，大家开心了大概10秒，因为开心完之后发现我就算是第一个迷失点，我还是迷路了。对，就是好开心啊！发现还是迷路啊，因为我回到第一个迷失点也是找不到路的状态，只是我比较熟悉了。但这个时候有一个是保证，就是我知道这个路大概离我是5分钟内的路程，也就是说我的哨音是传得到的。然后这个时候又来了，就是我回去很开心、很亢奋，然后开始找路，然后大概过2分钟找不到，又开始惶恐。一直又开始惶恐，又开始乱走，然后又来了，体力大量流失，水分大量流失，然后就开始发现，不行，坐下来喝水，喝水，然后喝水的时候呢，好像我就陷入了深深的沉思。我说我有2个选择，第一个是我继续找，但会不会2度迷失我不知道，因为我刚刚就是因为这样找，你惶恐的时候，你会发现，而且你会越来越难找，地上都是你踩过的，你发现足迹越来越多，因为都是你踩出来，都是自己踩出来的，那到底哪个才是足迹？都认不出来，你知道吗？然后变成说糟糕，那我该怎么办？我要继续选择说继续找，还是我要选择说我在那边等待救援？等待救援就是我朋友，他至少我说我有当地朋友要会来救，然后说还有楼下那个售票口的那个工作人员应该知道我在这里，应该会来救我啊！如果我在那打烊还没回去不行，然后我在想。然后有一度我就开始说，那我干脆等待救援，可是等待救援我就要过1晚。然后我当时想说，在学校学过哪里？以前那边学过，我就开始拼命的挖地。然后说我需要有农民吃，我就开始挖，我挖到你看马铃薯都去我就想说，因为那个时候真的很渴，我说吃看，然后不好吃，都是土味，可是我说好像可以，我就吃了半。我就说好可以。然后另外一个我又挖到一个快筋的东西，我说我记得以前我是药学系毕业，我记得那个是可以。实际是可以吸的啦，我就吸了一点，虽然很酸，但是至少有毒就看不到我了。对，好，然后我就喝了一点，那有点肚子有点东西，有点水之后，我就开始想，那我怎么办？然后我想说，好，那如果安全的话，我应该在这边过1晚好了，我应该在这边睡1晚。隔天有人经过，应该就有没有哨子可以吹。然后开始拼命的就地上挖一挖，我就开始把草压上来，我就说。因为晚上睡觉你一定会被冻死，我说不行，要睡觉就一定要现在是2点半，2点半睡觉，我睡到9点，然后
我就问 Frank， 那你大概要规划晚上睡觉我会变山区太冷，而且我当时没带外套，我就一个要搭这样子出来。我说那你要想不要现在睡？我说趁现在还有一点阳光，我要现在睡。我就当时我手机拿出来，我还记得25%的电，我说应该到不到城市可以，我就设9点。我说那我现在可以趁有温度还够我睡个觉。9点的时候我要起来，然后我要从9点听到6点。我说那个时候会一片黑嘛，我说那个时候还有蚊子，还没有考虑进去山区蚊子很多。我说从9点听到6点应该会有人来救我，隔天应该会有人来救我。我说应该这样子可以，我就开始哇哇哇。当时其实已经是一个极度疲惫的状态，就是水分大的很深，然后好累，因为先前已经爬了好几个小时的路了，然后我就躺，我就说 Frank 睡一觉就好，睡一觉之后就起来，会在一片黑暗中起来，可是你再撑过9个小时，应该就可以撑得住。我说那个时候我东西都准备好了，我把自己的游泳裤盖起来，因为我觉得配保暖，实际发现是没有，还是很冷，然后手机就放旁边，然后当时我录一段话，就是给我父母，我说如果这段真的是做出去代表我还是回不了家，对，我留一段话。那我不知道，这是我旅行中第一次这么危险过。当然，这个是我把这整个故事放到书里面，所以我当时我会觉得好像有千言万语想要讲，可是最后还是就是那天就是保重，然后就是爸妈对不起，就我把这个告诉他这样子。好险最后是没用到，用到你们看不到我，对的。然后再来就是说，我躺了10分钟，可是我会发现还是睡不着，因为恐惧真的会怕，真的会怕。虽然我当时很累，很想睡，我也告诉你要睡该睡，要睡就现在睡，因为晚上睡你会被冻死。最怕是晚上山区晚上睡你醒不来的。我说那结果过了10分钟之后，我今天发现，就我会把眼睛睁开，发现睡不着，然后会开始胡思乱想。我就开始说怎么会到这里？我就想以前小时候的事啊，或者那个。我会发现，可是，这个时候我发现我好像经过这个休息，我反而可以开始比较，脑袋可以开始转，你知道，原本脑袋是快炸开的状态，就是只能讲一个字 ，sit down， 坐下，对，怎样，喝水，所以变得开始会想一些故事啊，感觉是可以连贯起来了。然后说等等，那既然已经有休息大概15分钟，我说在早上看好了，因为还有太阳。然后当时我就在吹哨又没有嘛，我就把东西找到从军绳。我说如果找的话，我怕我会饿肚皮死，就像刚刚那样子。然后我就想说，对了，我干嘛不把同军绳绑在一起？两条同军绳绑在一起，差不多也是15公尺到20公尺，15公尺左右。然后我就把一端细的，我原本那边至少第一个没事点，我找一个比较稳固的地方系住。我就开始说，我要找的是黄丝带。我只要找到黄丝带，我就脱险，因为黄丝带是路的标志。他们那边路没有明显的路，到后期都是一个丝带细的代表人中央。然后我就拉着，我就一手拉着那个，我就做一个扇形，我的搜索范围变很大，因为我反正一端布的嘛，我就做一个扇形的搜索。然后我是走得非常慢，我说这个方法再不行，我基本上没办法。我曾经想过爬到树，可是我发现你爬到树，第一个树太粗了，我基本上上不去。那个树是大概这么宽的吧，大概2到3个人环抱的树，那个爬不上去，而且超高，因为在山顶上，那个树一个屁股高。然后我说爬不上去，然后我就说那扇形树我看看好了，然后就找。我记得找到第15分钟，我走得很慢，然后我发现有方的黄丝带，我要确认一下，那是不是也有花了？后来发现，好像是黄丝带没错。然后当时我记得有一幕很尴尬，我右手抓着我的同军绳，左手看着黄丝带，我说应该我只要回去把同军绳给解开，然后再走。可是我发现我这样一走之后，我好不容易找到那黄丝带就找不到了。后来我就挣扎一下，我说好吧，同军绳我再去买，我就直接往那边走。我就找到黄丝带，当然就找到下山的路。那后来你问我上山，我没有上山，因为当时就完全没心情。我就说天哪，不要了，这样就好了。我就说回家就好，我不要再爬山，我也不要看这个景色，我就下山。这算是我就是比较一个特别的经历，就是然后之后我也说像是，我还有一个我要讲，就是当那边叫洪都拉斯，不是台湾，因为我下山的时候，原本我是准备要把那个管理员跟他好好 complain 一下，我说这根本是路没有标志很清楚啊，我说会迷路啊，对吧？然后我发现我下山到那边，我走下去的时候6点，然后我到管理室，没人，
5点下班了，对，我说哇，我说如果我在那边等，他是不会来救我，因为他时间到下班。当地是洪都拉斯，洪都拉斯不比台湾，我说好像这招没有用，对。这是我其中一个故事，就是这边我得说，就是未来如果你们任何人去国外爬山，我建议还是一群人去比较好。虽然说我认为是安全的，可是真的出了事，在山区你出了事，你能做的真的太少了。对，我是因为运气好。然后这个是我想讲的，另外一个故事是我想分享的。我讲完这两个故事之后，会开放你们自由提问，就是想问什么。这个也是我书中我蛮得意的一篇，这是我当时我在印度加尔各答，然后当时我在垂死之家工作，因为德瑞莎兄弟开一个垂死之家，我们做志工，然后我就做到最后有几个志工朋友嘛，有个朋友叫小林，小林是个就是中国大陆的朋友，他过来，然后问有一天我跟他一起，因为我跟他一起住啊，2个人睡一间房间比较便宜，还算是，然后我就躺在床上，就是躺在床上打一些文章看书。他说：“你有没有听过生理机缘？生理机缘 ，Falling Plus。”我说：“那是什么？”我以为是生鱼片的生理。我说：“生理机缘是什么？”他说：“你不知道吗？”我说：“我不知道。”他就给我看那个纪录片，这是一个奥斯卡得奖的作品，我不知道各位看过没有？我很推。我是看了之后才发现，原来加尔各答它有世界第2大的红灯区，那边有一群在当地出生的小孩，然后他们的命运就是被拍成一个纪录片，然后当时他们在加尔各答的某一区，然后我看那个纪录片就是说，在印度因为还有另外一个关系，它要翻身很难，因为种姓制度虽然说废除了，但实际上还在，他们只是法律层面上废除，但实际上是在的。你说，尤其在城市里面，也许他们不敢那么明目张胆。越走到乡下，他们种姓制度越重。就是我举一个种姓制度的例子，我当时在尼泊尔的时候，我跟一个山区，我在一个山区小村庄，我有住过3天。我跟当地一个，他是位阶是第3层啊，然后他说，如果第4层就是贱民去拜访他的话，那他说基本上他不能进房子。我说那你们怎么聊天？他说我就搬一张椅子在外面，我就坐在门里面，他就坐在门外面这样。那如果他碰过的东西，基本上见你碰过的东西，只要你是其他种姓的，烧掉，或者是你不能烧这种酒精消毒，基本上就是不要给他碰任何东西，你给他就当做没有。可是山区，我当时听到是有点傻眼，我说这个有点极端的，因为你朋友来找你，结果你就搬张椅子坐，让他坐在门口，你就坐门内，他不能进门。然后这就是。然后再来就是不同种姓之间要通婚很难，就是你是贱民证等级的，就算你们相爱，可是基本上不能结婚，因为等级没有配上，懂意思吗？就像以前那种贵族跟平民结婚也是很难，他说你是平民的，我怎么可能跟你结婚？那生育经验他讲的就是他们翻身，在印度翻身其实难度很高，因为。除了先天的家庭经济的关系，一定有方法。再来，如果你的种姓又低，那基本上你很惨。因为我在印度有跑过几次贫民窟，然后贫民窟当时是印度朋友带我去的，因为我也会爬，然后朋友带我去，然后去看。我有看过一本讲述贫民窟生态的，那叫做那个叫什么？那个疯狂的旅程。我记得他讲述的也是一个日本人，他在贫民窟生活了5年。他去世界各地贫民窟生活，我也不知道，也是个疯子吧。就是他就总结出，他就写关于各类的贫民窟的一些事情。好，那我们讲的是生与机缘。他讲述的是那个纪录片里面拍的7个小朋友，3个男生，4个女生，他们从小就在妓院出生，就在妓院长大。然后他们的，因为绝大部分他们翻身很难。如果你在那个地方出生，你不会受到良好教育，而且他们唯一所知道的工作，就是他们父母的工作。跟着他们绝大部分感情，只有少数几个人。那也就是说，当地的男孩长大之后，很可能他会做掮客，就是开始说，我们变很好。那当地女孩通常会成母亲的工作，就是母亲做什么她要做什么啊。我已经讲这个地方怎么去了。然后当时我看了之后，我就说，哇，这感觉。我说这感觉是蛮shock。然后后来朋友说，有一次走，然后看完那个时候跟朋友一起去走一走，朋友说，就在隔壁，要不要去看看？
红灯区。然后我想说红灯区吗？可是我看着那个纪录片，我说好，我想看一下，是不是真的。然后我就跟朋友过去，跟小林讲，小林他不会英文，会英文是我，所以我就跟他过去。然后真的就是过去之后，然后发现有一些男生会主动靠近我，然后年轻小伙子哦，他甚至年纪比我还轻，然后我一开始其实我很怕，我在为缘切，我很担心，我觉得里面好恐怖，我就在最后缘切，我就慢慢切进去，你知道吗？我就感觉是慢慢跳，大概到里面渐渐切进去，就开始有一些主动嘛，哎，你来这边做什么？因为他以为你来这边做，就是说，哎，那边不错，那是我家开的，对，啊，很好哦，那小林问我在做什么，我说他在算是做前客的工作，然后后来我就跟他聊天，我说这是你们家族企业，我说对，这是家族企业，对，那当地的家族企业好像都是类似这种，然后后来就开始 OS 看到印证，好像我当时纪录片上面好像看到那边男生长大好像真的会变前客，然后我就开始，可是我就非常保守，因为前客，对，然后就是我很保守，我就觉得，然后比较值得一提是我最后我就从中间穿出去的经验，然后当时走到一半的时候，我是被拦下，因为外国人观光客对他们也是肥羊，你知道吗？就是肥羊，然后就把我拦下来说，哎，进去，我说不要，我觉得我怕死了，当时我怕死了，然后就是有一段小小的僵持，然后我发现我犯错了一件事，因为小林不会英文，小林就他就这样。然后我就说不用了，我说真的不用。然后最后他们发现小林不会讲英文，结果我会讲，结果原本是三个女生缠住我，3个女生缠，后来是6个女生把我包在里面。然后当时我吓到半死，然后我就说，我不知道这么惊讶，到底跟6个女生包在里面，我就天啊！我找到我说我不要说我会讲英文就好，因为小林完全无法沟通然后最后没有6个包我，然后最后我真的吓坏，最后是有点。甚至小小的落荒，真的用落荒让他们差不多，就是一段小拉扯之后，就是真的是有点很狼狈这样逃出来。然后我记得我回去的时候，我说没道理啊，明明走得好好的，为什么风云全会包围？然后我就问小林说，我说这没道理吧？我说我明明就走得平平，而且我都没做什么动作。然后小林就说啊，会不会是因为我朝他们笑一下点个头？我说你没事的吗？早上笑一下点个头。我说没有啊，就是眼神交汇就点个头，是吧？我说你这个点头，别人不会认为你是礼貌的点头，你知道吗？人家会认为，所以我就说难怪莫名其妙会包围，你知道吗？然后，所谓的点头是不要，在印度来讲是不要。哦，不是，可是他们对观光客要看，他们现在两种都可以接受。印度的摇，而且印度的摇头并不是这样，印度的摇头是这样，他们摇头是这样。不一样，跟我们这个不一样，这个不是，他们摇头是这样，这个是 yes， 然后可是你说我们对他比出这个的话，他看得懂在干嘛？印度他们也，对，毕竟他们相处也久，他们也知道，如果你这样点，他也知道说要，所以我跟印度朋友有时候，我也没办法用这个，我就说对，然后他也看得懂在干嘛，对，或者说对外国人，他们，你说当地印度背包客也够多的，印度真的是也是观光重镇，观光大国。所以说，他们碰到外国人多了，他们其实包括当地人英文其实都很考的。我说真的，我就说，哇，一个贫民窟怎么，当地也算是贫民窟啊？说可能是因为观光生意吗？这怎么英文都那么好，就是都很流利。我就 always 奇怪，有这种英文能力应该是不用在那边工作，你知道吗？可是他们就是还在，因为他们别无选择。那接下来就是逛完之后，我就要讲，当时那个纪录片之所以让我比较震撼的是。他拍完了那3个男生跟4个女生，他们以为唤醒了一些当地出生的小朋友的一些机会。确实，拍完纪录片之后，一堆 NGO 组织开始进驻，因为其实他们缺乏的，他们不聪明吗？他们聪明，他们没有机会啊。因为我就出生在那里，我就长在那边，我会什么？我什么都不会啊。我爸做什么就做什么，我妈做什么就做什么。所以为什么那边变一个世代传承的观念？那边我就说，就像那个男生描述家族企业。他曾祖母开始做，再来换祖母，再来换妈妈，再来换他。说他们世代就在那边，他们是因为没有机会，他们也不知道出来之后做什么。那纪录片拍完之后，然后有一个女主角，然后他们还把她送出去读书，她觉得很不错，高等教育了，这感觉有机会。然后后来我是追踪那个纪录片后续，过了几年，我记得是过了5、6年吧。那小女生读书读完，做什么？又跑回去。
做他母亲做的工作。然后呢，当初拍纪录片的那群人其实很挫折，你知道吗？我帮你，我已经你拍片，我已经付你大笔钱，我还送你念书，对不对？我还培养你就是去学其他专长，为什么你要回去做？然后那小女生就带她回去，因为我周遭的人都在做，那我如果走别的，是我完全不知道的领域。那再来就是我除了这个，我的周遭人团体告诉我，除了这个我能做什么？结果我很讽刺的那个纪录片造成的唯一的改变是，那女生成为当地的红牌，收费比较高，就这样。所以当时我看完那个纪录片，我就觉得说，要改变，其实虽然说有很多人试着去改变，可是其实难度相当的高。对，这个是当时我在加尔各答一个蛮深的体验，就是你说当地都是小小出去。哦，对，这值得一幕讲的是，我当初看纪录片的时候，他们讲了很多，那边是有所谓的厨妓存在的。他说很多小女生都在那边，然后当时我不是说我也是被6个女生缠住一幕吗？然后当时他们就拉了一个小女孩到我面前，我说这个，然后当时完全有点笑不出来，因为我就觉得这个有国小毕业嘛，我说他是不是应该？我是这应该在念书吗？怎么可能？就是你看到一个小女孩就是被很不搭年纪的浓妆艳抹，你知道吗？然后穿着他们传统服饰叫纱丽，他们叫印度传统服叫纱丽。我觉得但那一幕算是对我一个震撼教育。我说，虽然我看纪录片我已经知道这件事，可是当真的有一个小女生在你面前的时候，你会觉得那个震撼度其实是蛮大的。我说，天哪，你不应该在这里啊，你应该是在念书吧？他说你我觉得小学6年级我毕业啊，对。这是我就是刚刚我分享的2个故事，然后再来就是接下来在后面我会开放很多，就是开放你们想问哪些问题，因为我去的地方有点多，我每个地方都有一些故事。好，那这边就是出去这段时间其实相当的，你会寂寞嘛，会相当寂寞，但是相对的我是蛮快乐的。虽然一个人坐火车，一个人坐巴士，但是我快乐，因为我觉得我在做自己要的。对。然后我在开始提问之前，我通常会分享这一段。我不知道各位有没有看过这一段话。我讲英文跟中文，就是关于生命。This is your life， 这是你的人生。Do what you love and do it often。做你喜欢的事情，而且经常去做。If you don't like something, change it。如果你有哪些事情不喜欢，就去改变它。If you don't like your job, quit。如果不喜欢你的工作，就辞掉了。If you don't have enough time, stop watching television。如果你时间不够，就不要再看电视了。If you are looking for the love of your life, stop. They will be waiting for you when you start doing things you love。如果你只不断的等待你的所谓的真爱的出现，他说，那你不要等，你去做你喜欢的事情。你的真爱会出现在那里，只有当你是你自己的时候，你的真爱才会出现。Stop over-analyzing，all emotions are beautiful， 就是不用过度的理智分析，适当的一些感情，适当的一些情感都是漂亮的。然后 life is simple， 生活简单。When you eat, appreciate every last bite， 就是当你吃的每最后一口，你每吃一口都要心怀感激。其实生活很简单。Open your mind, arm, and heart to new things， 就是张开你的心胸去接纳新的事情。And people we are unique， and people we are unique in our difference。我们因为我们的不同而独特，我们因为我们的不同而独特。Ask the next person you see what their passion is, and share your inspiring dreams with them。跟旁边的人分享你的梦想，并且分享你的热情，跟他们分享你的梦想跟热情。Travel often， 多去旅行。Getting lost will help find yourself。当迷失过，你才有所谓的找到自己。因为当你迷失的时候，你就开始不断访问自己要的是什么。有时候迷失反而是帮助自己找到自己要的。然后 some opportunity only come once, seize them。有些机会只会出现一次，抓紧它们；有些机会是不会再来的。Life is about the people you met and the things you create with them。生活就是你会碰到一些人，并且你会跟那些人创造出一些新的东西。
他说这就是你的人生。The things you create, so go out and start creating， 所以就直接出去，并且开始创造一些新的东西，创造属于你的，创造属于一些新的。So life is short， 生命很短。Live your dream and share your passion， 追寻你的梦想，并且分享你的热情。这是我在洪都拉斯的一个影片里面，他墙壁上这样写，然后我觉得我这段话我非常的喜欢。然后这描述的生命，我是觉得这个是相当潇洒洒脱的。就是我这段PowerPoint讲的就是我刚分享2个故事，以及分享一些，但是我说我真的在准备这段时间，你觉得我是只花3年吗？我大一的时候我就开始有点规划了，虽然我大一的时候还很懵，也就是说你可以开始不断的从很多事情都是从你的函数的概念出发，所以我就觉得。想什么就去做，因为我得说，这确实是能不能够达成我的重点。我会推荐这本书，这算是我旅行的时候基本上我没有带任何一本书，但这本书是唯一陪我走完全程的。我不知道你们看过这本书没有？这是世界名著，有听过《小王子》吧？这本书的排名不输给《小王子》，它翻译成世界各地的语言，并且就是到世界各地销售。它讲述的就是一个牧羊少女追逐她的一个梦，她在追她的梦。他故事内容讲得很简单，可是我看了，我不知道看了20-30遍了吧，就是每次觉得好像事情比较心情低落的时候，我看这本书，这本书写得非常好，这是我最爱的一本书，对我鼓励他。他这本书讲的重点，当你真心想完成一件事情，全宇宙都会联合起来帮你完成。对，然后我鼓励如果有机会你们可以看一下这本书，这本书真的写得很好。好 ，Q&A 时间，那 Q&A 时间我会开放，我后面有收录一些我要草稿书稿，我会讲一些你们可以问的哪些问题，或者是你们想要问哪些问题。那这个是我书的前页，就是我们一开始以为旅行是自由愉悦，是看到美丽的人或事物，是跟朋友共享大餐一块，是狂欢痛饮的豪迈，对不起，怎么样？是欣赏异国风景的心情，或者是美女永驻的风光。但是有时候，如果你旅行久的时候，你会发现，真的让你印象深刻的嘛，不一定是这些东西。例如说，你会看到他们哀痛，为什么？这张照片里面，因为他们国家刚刚发生过，就是纪念他们曾经战争，我不知道这位是他妈妈还是女朋友，他在哀痛他就是在之前战争中失去生命的那个男生，还有偏远孩子笑容，还有就是记录下每个瞬间的永恒。左上角那张照得很漂亮，是我摄影师朋友拍在那尼泊尔，对，还有一期一会就是这辈子你说拜拜就不会再遇到了。就是很多朋友你在旅行中，你会说啊很好很好，你说拜拜，其实你说再见就是永远不会再见了。你说真的我碰到几个，其实没几个，真的再见面的，我碰到几千个吧，到目前为止，对。我说如果有机会可以去得到。那我这边收录了一些我会放在书里面的一些故事。那这个你们可以开放一些提问时间，你们可以问里面你们想问的，或者是你们想问哪个国家，或者是你们想问哪些条例，真的我们现在就开放提问。对，就我去了我是用我去的每一个主题去打，这个是小小的曝光一下，就是我的路的安排。然后，这个跟旅行有关系。请说。那是刚刚你在提到一个印度的这个部分。那现在当然就是目前的整个在探讨一个东西叫做人口红利这个东西，在探讨一个所谓新兴国家。那当然就是说，不管是经济学人或者是一些所谓的机构，都认为下一个印度是未来的中国。对，那你觉得如果这样的话，当他的这些手续制度还有，其实说实在，现在如果你今天你要去比较印度跟中国，不管他在建设方面，那根本就是一个在天堂，一个在地狱。对。甚至你说我们在一个路上面，它还允许摩托车啊这些对行。
然后你所有的这些基础建设根本不到位，那这样的话，凭什么他们能够？还有我刚刚你在提到的这个种姓制度这样的一个问题，对，那凭什么这样将来可以有一些未来的前景？其实我得说，这个我不敢说我回答一定正确，但我可能用我看到的角度去讲。印度政府其实某方面，因为他人多，他也知道他人口爆炸了，所以其实他发展的面向其实算是蛮偏心的。例如说，印度他们极度的发展理工科，电脑，只要你读那个国家几乎把所有资源都给你，你懂我意思吗？所以你说印度的理工人才强吗？超强，真的超强，就是国家几乎是倾全国的力量，你去读别的学生都，你读别的科都没这个优惠，你读理工科，你也读工程师相关的，你会享受到所有的资源。我得说，当然你说对其他行业的其实不怎么公平，可是你说印度，我得说他们光是靠这个，他们能不能冲出一定的成绩来？有，印度的工程师其实是备受好评。他在全世界的 CEO 哈，如果你今天你要去找 CEO，很多是找有一个背景。对不对？这个我想对的。但是你从一个军部，你说没有军部，没有军部，对嘛？不是，就是不管当然你要有一个制度在，当然你要有一些公共建设在，一些东西，你可能也许是说，他可能某一个十几亿当中的人口可能有，好，我们假设5,000万，那个只是构成一撮人，就像现在中国大陆在谈，一开始分享的是让一部分的人先付钱，对，再那最后我觉得这些基本的这些所谓的平等啊、人权啊这些，谈不上的时候，对，谈不上。那你怎么看到他的一些？我在讲说所谓的第二个中国，让局部兴起当然没有问题，对不对？那你说取代中国是怎么样？或在整个世界上面，不管它的这个生产毛额会怎么样，会到达一个跟中国大陆能够并驾齐驱。我就觉得还有对吗？真的到那边觉得也是落差太大，他那边的贫富真的落差到一个极度很极端的状况。印度之所以赚钱，是因为我觉得他人多，确实赚的钱当然也多了，因为每个印度人其实是蛮贫穷的，他们真的很我同意。然后你说人那么多，而且都是辛苦工作的，国家的经济当然会起来，只是他们再加上印度目前的总理莫迪又是比较保守派的，他是比较传统印度派的总理，所以某方面莫迪的上任有点加深手工艺减缓的种姓制度，因为前几任总理在致力消除种姓制度，可是莫迪推行的又是比较传统印度教的作风。莫迪是个比较风平两极，他有他贡献的地方，但是他的保守有一些政策也是备受诟病的。然后像是这个，其实只要种姓制度在，其实就没办法改善贫富。可是有时候我们会说种姓制度不太好，可是那就是通常印度朋友会问说，那你国家会不会有所谓的歧视存在？其实通常被问到的时候是讲不太出话，因为在自己国家也会有所谓的歧视存在，对不对？只是说种姓制度就把它泯灭，浮上台面嘛，一个就是浮上台面的东西，一个是台面下的东西。那你说，我就想说，当时好像我们看待我们会用行业去区分一个人的高低贵贱，还是会。那其实或多或少，印度的种姓制度就在讲这个，某些行业就是比较高等，某些行业就是比较低贱。可是目前你说台湾有完全改善这个环境吗？我不敢说100%。对。那回头问题说印度，我相信经济印度真的是，而且南印度也算是这样年纪，南印度发展很好。你去南印度跟北印度发现是不是2个不同的国家？南印度就感觉街道整齐哦，跟你想象中印度不一样，街道很整齐、干净，没有牛，然后或是高楼大厦多。你去北印的时候就觉得哇，这是完全不一样的生活，牛啊、狗啊在路上啊、垃圾啊，全部都在那种街道好好走。然后印度政府的发展是很偏心的，它是重人轻北，但是相对的在北印度反而是你可以看到比较深层的文化。那边的文化跟宗教气质在那边是比较深层流入的。请说。教完了之后，
对真实这个事情蛮有兴趣，然后我想了解为什么你会想要开始旅行。真实算是我，好，我讲这个，我顺便讲另外一个东西。通常我会被问到你最喜欢哪个国家，然后我通常一开始都会想很久，我最喜欢哪个国家，我最后通常会答哥伦比亚。他说哪个城市，我会想波哥大。其实波哥大也一点都不是旅行城市，可是为什么我喜欢它？那是因为我在澳洲当时有个朋友，他是哥伦比亚人，然后我去波哥大旅行的时候，当然就住他家。他当时我刚下飞机，他去接我，他就问我一个问题说，你想去看哪里？对不对？然后我就说，我想看到真实的波哥大，你就把波哥大，你觉得该带我去的地方就带我去。他带我去波哥大最漂亮的地方，也带我去波哥大最丑的地方，最安全的地方，最危险的地方，最繁华的地方，最平衡的地方，他就带我去了。你说？一般的背包客其实比较不会这么走，因为但根本就不是旅游景点。可是我得说，我进到波哥大有丑的地方，黑暗的地方还蛮多的。可是重点是，每次被问到，我想说，我可能还会最喜欢，因为我觉得这个才是真实看到的。我打真实的时候，其实就是打这段真实这篇文章，当时讲的是我在瓜地马拉的时候，当时瓜地马拉我当初落点的第一个站是。那个叫做安提瓜是个旅行重镇。我当时下的时候，街道整齐、干净、明亮，房屋是彩色的，我就觉得天哪，这好高级啊！这真的是书上所描绘的那种，就是中南美洲最贫困的国家。我觉得这不像，这很漂亮，就真的山体如画。然后后来，我就跟那个我住背包客栈，我就跟当地那个女生聊，我就聊，我就开始聊，反正。第一天嘛，我就很闲，就聊，然后我就问他，他就聊到他那边生活啊，我就说，那你薪资？然后说薪资这样，我算一算，不可能啊，你这个薪资怎么可能那边活得下来？你这薪资3餐都有问题了吧？因为当地的物价水准，我就看说不太可能，这怎么可能那边消费下来？他说这个本来，他说安提瓜本来就是为游客建立的城市啊，这不是瓜地马拉的代表城市啊。可是我当时 OS 我说怎么可能？这明明就是瓜地马拉最有名的城市，这是我们接收到讯息最有名的，所有背包客都应该来的。他说，我就说那怎么会这样？后来他反而就说，那你去别的城市，原本我是要在安提瓜上西班牙课的，因为我学西班牙语。后来我是因为这个也是一个引爆点，然后后来想说好，不然我觉得这个感觉，我就听完那句话，我就觉得其实感觉不是这么回事。我后来到谢拉第2大城。学啦，当我刚踏下去，然后我先在车站等车的时候，我才发现，原来有2种公车。我当时不知道，因为我是背包客的身份过来的。一个是专门给背包客坐的公车，高级，像高级巴士一样；另外一个叫野鸡车 （Chicken Bus）。Chicken Bus 有2种解释，他们说你会像野鸡一样被塞在车上。哇塞，你有没有看过那个？我们平常看车，我们就看到5排座就已经够惊人了。你有没有看过10排座的？就一个比较宽一点车，一边坐5个，然后挤到爆炸，就是挤在里面。然后而且另外9个也是你在车上看到挤，确实，因为你当置物柜上面全部都上了挤。我还看过一辆牵进来的，然后一路的跑马晃过去。然后第2次坐我说，原来还有Chicken Bus可以坐，我就坐过去。我发现，因为我们背包客，我们搭的巴士一开始过来，我都没有Chicken Bus的资讯。所以我们接触到的，原来当地人一点都不可能搭我们那个背包客，因为价钱差10倍。我说天啊，这是，我说观光巴士也太抠了吧，对。然后我坐过去的时候，我记得我刚到希腊那个时候，我有点吓到，因为那边严格来说没有车站，第2大城哦，我说它就是一个广场，在一个市集的后面。一踏站，我第一眼看到的，垃圾场，垃圾，我说这是垃圾场还是巴士总站？他说这就是巴士总站。然后一开始我会觉得害怕，因为旁边就是一个很老旧的市区，然后小朋友啊流的鼻涕啊什么到处都脏了，然后可是我想说，我就回想起来那个就是当时那个柜台，就是在背包客那个柜台跟我讲，他说，可是如果你真的要看到真实的城市，那你比较适合去雪兰。我后来想想，这好像比较道理，因为如果继续待在安提瓜，我会觉得很漂亮，我会觉得就应该是这个样子，太好了。可是重点是那一切东西，我觉得这个
并不是真的如此吧。就是我反而后来觉得我想通了这点，当我走过那段比较脏的那个市集的时候，我反而觉得踏实，我觉得这个才是对我我才正要开始了解，我才正要开始了解这个国家，这是我了解国家的第一步。我如果一直待在安提瓜，我了解的最多就是那个地点而已，可是那个地点一点都不能代表瓜地马拉，真正能代表的话是希腊，或是瓜地马拉 City 或中有其他地方。我就觉得当时走过这个时候，我就觉得心里踏实不少。有没有任何国家有兴趣的，或者是例如说我曾经去过一些比较传统事情、传统节庆，或者是跟吉普赛人住过几天，然后例如说在巴勒斯坦，或者在以色列，然后逛过一些，或德国纳粹德国那个一些博物馆我也见过。有没有任何哪些国家你们有兴趣想要提问的？都可以这样子，巴西加尼马没有，我在看电视的。然后就是后来我买票，其实就是你坐在里面，就是你就买票就是你入席嘛。虽然电视上有全民直播，后来想说好像没关系，就看电视也可以。因为我当时巴西的时候是一群，我得说巴西真的很热情，就是原本我一点都没有打算去巴西的，因为我讲的是葡萄牙，我讲西班牙语，我不会讲葡萄牙语。我在智利的时候碰到一个巴西男生跟我一起旅行了几天，他说：“你在拉美美洲，你怎么可以不来巴西参加嘉年华？你这样路程算一算，原本我是打算在阿根廷待久一点。他说你不来巴西嘉年华，怎么可以？那不是太可惜了吗？后来有正好朋友邀我说，那还是去一下好了。然后就到那边，就是我就更改行程，我那甚至买机票我都可以，我就这样，我就买了巴西到，我就更改。原本是我机票是阿根廷回到哥伦比亚。”我就好，那我就坐车到巴西之后，就去哥伦比亚。然后巴西那边嘉年华是真的，我觉得这个节庆还真的不错，因为那是一个全国性的节庆。它嘉年华又不附属于任何宗教，是只要你是巴西人就会狂欢。那我觉得他们那一点就是，那某方面那有点陷入一个无秩序状态，就是警察都会尽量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尽量不管你，只要你不要太夸张。原本体育上面不可以唱歌啊，不可以跳舞啊，那天你说什么，警察基本上不会管。然后我觉得哇，大家感觉就是在那天把所有的想要做的事情全部都做一做，你知道懂意思吗？就是大家开始狂欢，然后嗨完之后，嘉年华结束之后再回，就等于说一年有一个把所有狂欢、把所有压力释出的一个节庆。我就觉得巴西嘉年华其实不错。那你说巴西嘉年华要钱吗？我觉得其实不用，因为要钱的通常都是有游客的地方。我还是那句话，通常我更喜欢的是你不用花到钱的地方，我觉得那个比较真实。对，那这是我对巴西嘉年华的印象啊，就是当然你那几天你住宿会变得很贵，所有东西会涨2倍以上，那我就住朋友家就好了。住朋友家真的很贵。你说？就是去过很多地方，我觉得你旅行前跟你旅行后的价值观最大的比较多元吧。我每次都比较喜欢讲的就是，巴勒斯坦那一段。以前我们因为台湾主流媒体说对待伊斯兰教公平嘛，我觉得不怎么公平嘛，因为有差。就是我直接问好了，虽然这无关没有冒犯，当我们看到台湾，你看到基督教的时候，最常报道的是教宗。对不对？而且通常都是光辉评论，对不对？我们看到伊斯兰教通常报道的什么？恐怖攻击、自杀炸弹。你说光是这种，你说可是这2个就能够教宗就一定涵盖整个伊斯兰教的所有事情吗？或者是光是恐怖攻击就一定能涵盖伊斯兰教所有？其实不止，每个宗教都有好坏的一面。可是我们的主流媒体，毕竟我们主流媒体还是跟着欧美走的。你说欧美或多或少也是我一个推广。我说感觉欧美还是比较基督教世界还是有影响。我说或多或少啦，还是对待基督教的报道会比较友善一点，对待伊斯兰教会比较不友善一点。那你说我记得我在土耳其那个蓝色清真寺最大清真寺，然后那边我看他就把一些教义打出来，最少因为那边是观光客都会去的，他把一些伊斯兰的教义打上去，我觉得还。我们会认为伊斯兰教其实男尊女卑，你说男尊女卑，可是某方面，伊斯兰在土耳其就像土耳其是一夫一妻制，土耳其你去的时候，
如果你不去那些清真寺，你在街上看到的，你会看到完全不同的方式去诠释伊斯兰教。我当时以为我是不是在欧洲，因为女生不用包，你想穿什么就穿什么，不用包头，你想包就包，不包。那边有50%是穿着很随意的，然后而且我印象是伊斯兰教里面应该不会主动跟他们讲话，我在那边还有女生主动跟我讲话，我问路他会主动跟我讲，我以为他们会很保守，我发现不会，就是我曾经问过一个帮我带路的女生，我说你不用把头罩起来吗？说不用啊，这边那边。他说可兰经里，他也是伊斯兰教的徒。他说可兰经里，他说他建议包起来，但是你想不想包是你的事。他说你也不用包的硬透风。他说如果你真的想，就盖个那个一个简单的那个什么口罩，简单的半口罩这样盖着就可以了。那我当初在里面看到什么男生里面伊斯兰教妻子可以休到丈夫也可以，然后他们有讲到几个比较让我转变。那伊斯兰教里面。我得说，伊斯兰教是从古，虽然现在伊斯兰教，你说我看 ISIS 比较极端排外的，可是你去看以前，看以前以前中东像是那个巴格达，以前是世界学士的中心，而且早期的，像你说以前伊斯兰教其实是一个相当包容。